大家好，这里是魔玩小邹。那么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孩之宝 Marvel Legends Doctor Strange， 也就是奇异博士的一个开箱测评。首先我们来看看它，大家可以看到它是给了很多的配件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盒子的峰绘吧。这里是一个 Doctor Strange 的艺术字，然后侧面是奇异博士的漫画，还是比较帅的。然后背后这里是一个奇异博士的简介，然后是一张大的立面绘。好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接下来就开始来测评吧。OK， 那么这里就是拆开来后的奇异博士主体以及奇异博士异常多的配件。那我们先从它的替换头开始说起吧。这颗是冥想头，眼睛闭起来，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细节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以及头发的纹理，我个人还是非常满意的啊。我感觉这是在头雕刻画里面数一数二的存在了。然后另外一个是蓝色的面具头，因为我对漫画不是非常的了解，然后昨天也查了一些资料，然后可能是因为一个平行宇宙里面只能有一个奇异博士，然后奇异博士需要戴上这个蓝面具来进行战斗，这样才不会让别人发现。好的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特效件。这次的特效件其实是不常见的，但是也不是新规制作，因为之前在女巫套里面也是有这样的一个特效件，当然是紫色的。然后我们来讲到手型，是给了一个握持手以及一个握拳手，这两个手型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奇异博士手上的话也是有两个手型，待会儿我们讲主体的时候会说到。紧接着是一个法器，奇异博士的法器，具体我也不太知道是什么法器，但是它的材质是比较软的，大家把玩的时候需要注意一下，它如果变形了可能会比较容易变形。而最后也是另外一个法器，这个法器的涂装还是非常不错的，然后这边竟然可以扭动，也就是说它两头竟然都做了这个分件处理，所以它的刻画会比较完美。OK， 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奇异博士的主体吧。那么我们首先看到奇异博士的头雕，和那个冥想头一样啊，刻画的也是非常的惟妙惟肖。大家可以看到他的头发其实是和冥想头是不太一样的，头发的纹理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我感觉他这个头雕非常的传神啊。然后紧接着我们来看到他的披风，披风也是运用了大块软胶啊，但是我觉得它的刻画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有一种飘飘然的感觉。当然大家需要注意，它这个如果是需要用支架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影响，所以我一般是夹住它的腿。然后但是披风的内衬就比较素了，没有什么细节上的刻画。然后我们来看到胸口是一个这样的法术标志，比较经典。然后这里的手肘是单关节的，现在单关节的倒是挺少的。然后我们看到它的手套是一个豹纹的手套。紧接着看它的手型，大家可以仔细看，可以发现两个手型其实不一样的，这个没有搭在一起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腰部，它是一个这样的折叠关节，然后是它的一个腰带，它飘带还是非常长的啊。然后后面是腰带下面是一块裙甲的独立件，然后就是一个就穿了个瑜伽裤一样的双腿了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它的可动吧。OK， 那我们先来看它的可动。首先是头部可动，像上台会被它的斗篷给影响到，它上台只能抬到这样，然后低头，左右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上下的区间是非常小的，下到这儿，上到这儿几乎就没有什么可动，上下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它的手臂，由于也是因为这个斗篷的原因啊，它手臂最多其实也就只能抬到这里了，
但我觉得如果做一些法术动作，这是比较够用的，毕竟它不像蜘蛛侠需要做很多高难度的动作。然后由于是单关节，它可能它的手臂褶皱度也只能到这儿，它是最大了。然后关节的话，手关节还是非常灵活的。然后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腰部，好，到顶也就这样了。然后往后因为也是有斗篷，可能也是受斗篷影响，最多也就只能到这儿。而后是它的大腿，同样的也是受到了裙甲的限制，就算它的可动是非常可以的，它也其实只能踢到这儿，后踢的话只能到裙甲这一块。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大腿可动，大腿运用了双关节，但是没有隐藏它的关节啊。好，这样也是完全够用的。紧接着是它的脚接地性也是够用。OK， 那么可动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它的可动不是非常的好，但是如果你只是搭配一些地台啊，搭配一些特效键做一些动作，我感觉也是完全够用的一个状态。就像我一直说的 Marvel Legends 的可动人偶，你要带入它的角色来看的话，它的可动基本上还是都是够用的。像这种超可动的蜘蛛侠的素体，它主要就是一些可动在上面，像它的素体就是一个尺寸方面的要求，对吧？每个人物都有独自的一个舒适区吧。我感觉奇异博士的这个可动，我个人还是可以接受的，包括做一些动作，它还是能做出来的。尤其他的腿，比如说做一个盘坐的状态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一个对比吧。OK， 那么我们将它与女巫放在一起，差不多是这样一个比例。同样呢，把它和比较大的战尊浩克放在一起是这样一个比例。最后是蜘蛛侠放在一起是这样一个比例。OK， 那我们经过了这一系列的评测，我个人认为这样一个 Marvel Legends Doctor Strange， 也就是奇异博士的人偶还是十分满意的。不仅仅是对这个角色本身的喜爱，还是说对于这个漫画经典角色的刻画，我都是觉得可以给他打到一个及格线上的分数，甚至是80分到90分这样一个程度。也可以看到，不管是在它的特效键，还是它的替换头，以及它的法器上来说，给予它了更多的可玩性以及把玩的可能。如果搭配上这样一个地台的话，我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一个玩具。然后抛开它的可动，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这样的一个玩具的。好，所以谢谢大家，这里是魔玩小邹。好，那么距离上次抽奖也已经过去1个礼拜了，那么这周我还会给粉丝们送一个这样的小礼品。同样的，点赞1键3连，然后在我的评论区评论，然后就有机会可以抽走这样一个 Hot Toys 的小格纳库的奖品，全新未拆封的。然后欢迎大家积极的参与。同样呢，我们也会在下一周的视频中进行开奖，然后也会直接邮寄到你的家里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这里是魔玩小邹。